今天讲一个新科啊，枪法棍法都是一体的，它的术法都是一样的，所以说这个动作枪棍它都是做的是一样的。首先去扎枪，拔起来接这个动作怎么做的呢？首先把它立起来，先扎枪，先扎，立起来，刷下来以后，然后这个手摸上去，把这个棍夹到那个腋窝下，然后手往后摆，往后摆，摆到头顶上，从头顶的后颈处摸，就是一立，二摸，三夹，四拔，一立，二摸，三夹，四摸，拔。第一个这样拿起来的时候，一定要摸下来，要摸过中间的一半啊，中间超过一中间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手摸上去，往腋窝把它夹住，夹住以后往后一摆，从后脑勺摸棍打，说一立二打三打四打。把这个帽子，是吧？一立二拉三拉四打接打，这个就是一个武术表演的一个动作。一定要记住什么？就是扎出去的时候要到头，拉回来要拉长一点，立起来刷下来，摸上去，往后一摆，夹住，从后脑勺，你要从后脑，不要这样去过啊，后脑勺去摸，立拉夹摸打，立拉夹摸打，好，谢谢。